俗话说鱼生痰肉生火，吃得好也会咳嗽。我们的荤腥油腻呀，这个麻辣烫、水煮鱼、烧烤啊，这吃的太多了。你的内热了，肺热了，我们的脾胃热了，都会引起来。长期咳嗽会导致肺纤维化，时间长了，一种我们叫做慢阻肺，就是慢性的阻塞性的肺病，这就是我们讲的纤维化。药王孙思邈的什么方子可以清热止咳？孙思邈的千金方、千金药方、千金秘方，千金方里头的韦净汤啊，这4个药的最大的特点，这是芦根、韦净，清肺热的。然后你看这3个药，太高明了，孙老爷子很高明了。老刘将现场教您做一道色味俱佳的双色豆腐。本期将特邀吴大珍教授和您聊聊养肺止咳。欢迎各位收看由鲁花花生油独家冠名播出的饮食养生会。我们人常常都会犯咳嗽，空，怎么办呢？让我们有请中国保健养生协会会长、著名中医养生专家吴大珍女士，有请。吴大珍，主任医师，中国保健养生协会会长，著名中医养生专家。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、美食达人江波、知名主持人索尼。吴老师这70来岁的老人家，身体多好啊！还能穿高跟鞋？对呀，我们这个多健康啊！现在的年轻人、中年人都不行。你看我们老咳嗽，很多的观众呢都写信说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咳嗽。我们其实节目当中也讲了很多次，但不同的大夫呢会给我们普及不同层面的知识。我们就想请您从中医和保健的角度给我们讲讲，这咳嗽该怎么办？你能今天提这个问题啊，咱们这个栏目能做这个题目，我觉得很好。咳嗽呢，大家都觉得是个症状，是个小问题，谁大概都有过咳嗽，从来没有不咳嗽的。对，大概没有个人一辈子说我到死没有咳嗽。没有，咳嗽是个小问题啊，常见多见，大家都有啊。没事了，你上那个公交车上，看那地铁里头，对，大家都这样。对，而且中国人尤其爱咳嗽，还老咳痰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中国人老吐痰，看外国人他不太吐痰。不是生活水平提高了，不是鱼生痰肉生火，吃多了。我们小时候那痰更多，你没看家家户户放痰盂吗？对，现在还不放痰盂了呢。真是的哈，你要不说我还真是。那这跟中国人的体质有什么关系吗？和环境，和环境。北京咳。这个我们的污染太严重。这几年可以这么说，这个咳嗽没有减少，反而更多。是。过去呢，咳嗽大部分是在秋天，我们讲秋燥了我们的肺气当令了很多。现在是一年四季，男女老少，365天，都有。那么这个原因呢是很多很多的，比如环境的污染。大环境的污染，小环境的污染，大环境是咱们没有办法的，全世界的这种整个的我们这个污染，小环境呢，咱们的人口的密度太多，平均的密度也太大，再加上有的人抽烟，所以这种二手烟的环境，再加上呢，比如说我们过度的装修。对对呀，还有呢，我们的办公室里头想想看，我们的密度大到什么程度？你的所有的有的大的单位，你的前后左右全是什么？电脑全是人，每个人的平均的面积就那么点儿。对，所以这些呢，都导致你的周围的空气不好，都会首先影响到我们这个地方，鼻子、嗓子。首先是我们大自然接触的，因为我们随时随地都在喘气儿啊。我们这一喘气儿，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就进去了，并且还吸。对。那么再加上刚才江哥说到的我们的荤腥油腻呀，这个麻辣烫、水煮鱼、烧烤啊，这吃的太多了，这些都会影响到。刚才我讲的是外源性的，这个现在我讲的就是内源性的。你的内热了，肺热了，我们的脾胃热了，都会引起来，所以咳嗽非常多见。
那这么多容易咳嗽的，像要警惕的是老年人和患有或者曾经有过呼吸道疾病的人。对，因为咳嗽大家都有啊，当然呢，有的人也很痛苦。比方说，找到我的患者来说啊，有的人真是就是可以说是很长时间了，一直都咳嗽。但是对于我们来说，应该重视的；对于大家来说，应该重视的就是家里的老人。如果是长期咳嗽，不要掉以轻心啊！曾经有过很出名的一个例子，老布什咳嗽着，结果去了 ICU 病房了，当然最后是被抢救成功了啊！那说明是什么呀？别拿咳嗽不当一回事儿啊！他如果咳嗽的厉害了，时间长了，一种我们叫做慢阻肺，就是慢性的阻塞性的肺病。就什么叫阻塞啊？你那个肺解剖的，大家看过没有？就跟那个海绵一样，对，这它才能呼吸啊。如果是它不是海绵状了，或者你们家那个海绵太脏了，时间太长了，你摸着是硬硬的，那个海绵你还揉得动吗？揉不动了，那你的肺也成了这样了，揉不动了，什么意思？没有呼吸了。非要是变成纤维，那就麻烦。对，这就是我们讲的纤维化。你那肺不起作用了，憋死了。咳嗽还能把肺咳成纤维的？对了，还有呢，引起来肺源性的心脏病，这样的老年人或者你们到医院里头去看过吗？除了咳，到这时候他咳的倒没大劲儿了，喘，咳不动了，倒气儿。我们叫着张口抬肩，然后端坐呼吸，躺不平了。24小时都得这么端着，一躺下去，更倒不过气来了。憋气儿了。这叫做肺源性的心脏病，全身都肿了，肺心病了。所以一定要重视的。对于老年人，很容易急剧的恶化下去。那么当然还有反反复复的呼吸系统的疾病，这就要重视，就包括你们。那除了像您说的这两类人肯定是要特别注意之外，我在想，那比如说家里要有小宝宝，要是咳嗽的，肯定家长特别担心。另外要孕妇咳嗽，这挺着个大肚子咳嗽，好可怕啊！那怎么办呢？又不能吃药。一个预防，千万别感冒，别发烧，别咳嗽。那么你刚才讲到的小孩咳嗽啊，这里头一定要注意了。一个，咱们的环境，还是讲的啊，尤其无论是这个月子里的孩子，还是周岁里的孩子，这个环境很重要，很重要。我们生活的环境，我们所在的小区的环境，这是一定要，就是这种不是要豪华，就是要简单，要空气清新啊。像到冬天，北方如果室内温度别太高，对，室内外的温度不要相差太大，房间里的湿度一定要大啊。我现在呢都不是特别的赞成房间里头用那个加湿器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咱们现在所有的都是电的东西了。可是像冬天北方太干了，你们家，你别嫌难看，你们家的这个水盆、脚盆、水盆、脸盆，各种大大小小盆，放上水，放在你的暖气，放在你的各个角落里头，别嫌难看，这倒是最好的一种方法。另外还要注意一点，如果这个孩子吃奶，这个妈妈就是我们讲的这个母亲，哺乳的母亲一定要注意，你别感冒，你别咳嗽。哎，还有呢，比方说过了满月了，啊，我们的往往湖北人呢，我们四川人呢，就开始月子里我很注意，我不吃辣的，我过了满月没关系了吧？啊，这种辣的呀、麻辣的东西吃得过多，你都会通过你的乳汁去影响你的孩子，孩子容易上火，容易咳嗽。啊，就我们四川人的这个难怪小孩喝完奶，口重是吗？辣着呢。就从这些上头的来注意就行了啊。对于孩子来说，那么同样的，如果这个孩子反反复复的咳嗽了，可千万要注意。要看。我刚才侧重于是讲老年人，小孩也是注意的。如果他反反复复，那可就是成为慢性的气管炎、慢性的支气管炎。
甚而至于很容易小孩有肺炎。所以你看什么样的咳嗽需要重视呢？不管老人和小孩，长期咳嗽就大于等于1个礼拜就算长期了。就是咳嗽有1个多星期了，他没有治疗，或者治疗的不得当，或者他一边治疗一边还咳，熬夜，吃喝玩乐，还上 KTV 唱，那你好不了，这要重视了。所谓反复咳嗽，就每半个月1次，大概有个2、3次就算反复咳嗽了。半个月或者半个月不到啊，或者半个月刚过去，基本上也就平均下来，你半个月左右1次，半个月1次，这就要注意了。伴有咳痰或者是咽部不适症状也得注意，老有痰的话也不行。因为咳嗽啊，咱们好多人现在就是空气污染的这样的没有关系，如果有痰，那你要注意了啊。如果你的嗓子感觉很不舒服，刺痛。那就要注意了，如果家里的老年人出现了长期咳嗽的症状，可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，因为长期咳嗽会导致肺纤维化，严重影响病人的呼吸，很容易引起肺源性心脏病。当发现老年人咳嗽时是张口抬肩、端坐呼吸的状态，就要特别注意，这表明病情已经很严重了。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很容易急剧的恶化下去。除了老年人，孕妇和婴幼儿咳嗽也是很常见的，同样不能被忽视。孕妇和哺乳期的妈妈都要注意预防感冒和发烧，即使宝宝已经满月，妈妈也不要吃辛辣的食物，否则都会通过乳汁影响孩子，导致宝宝咳嗽。专家建议要保持家里空气清新，冬天室内外温差不要太大，保持室内湿度。如果孩子反复咳嗽，家长要带孩子及时去医院治疗，否则会引发慢性支气管炎甚至肺炎。编辑短信 XV 加您的养生心得到10661098，参与节目观众互动，即有机会获得由生龙米汁清酒提供的精美大奖1份。那我们先看看痰吧。痰的4种表现，有一种是白色稀的，黄色黏的，绿色浓的，无力咳嗽。哎呦，这痰，这个你咳出来得好好看看。对这个中医一直讲啊，我们的看病是望闻问切，是吧？其中望就是望各种的分泌物，其中包括你看，如果这个大夫说，病人说我咳嗽，大夫一定问有痰没痰，一定问什么颜色的痰，痰是稀的还是稠的，能不能咳得出来？比如我们年轻时候在病房里头查房啊，大夫一定要去看病人的痰核吐出来什么，一定要看一下他的小便什么颜色，大便什么颜色，这才是好大夫，别嫌弃。那么比如我们是首先看颜色，颜色可以这么说，白的问题不大，有了颜色了，一步一步的发展，如果有热了就成了黄了，如果不仅有热，就是现在讲到的有感染了，有菌类的感染了，绿脓杆菌的感染了，痰就是绿色的，那么这就要注意的了。还有呢，你看我们很注意这个痰的质量，我刚才讲的，稀稀的容易咳得出来，大家伤风感冒的咳嗽都会有，这个没有关系，1、2天这就好。如果说啊，我这个痰又黄又黏，哇，那就是时间长了，有内热了，有肺热了，黄还咳不出来，那么再发展下去，绿色的一般都是浓痰了，说明肺脓痒了，肺化脓了吗？对了，这叫肺脓痒。这种情况很少吧？现在少得多了，因为我们的治疗都很及时。过去，尤其在农村，比方说60年代我们下乡的时候，那见的太多了。还有一种痰，我咳出来过，很小，跟米粒儿那么，跟米粒儿一样硬硬的，然后这个颜色不正，也不是白，有点不是黄的那种颜色，这个有那种灰褐色。对，咳出来以后特别舒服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好像是从这儿出来的，陈旧性的痰。
现在大家也比较多见。就是速痰跟速便是那个性质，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这些症状我都没有过。那就太好了，那你应该高兴。能说这4种是那个无力咳痰是最可怕的吗？最严重的。这么讲到这个无力咳痰，什么意思？怎么叫做无力？就是没劲儿了都。老年人病的时间长，虽然有痰，他都咳不出来了。什么情况多见？我听着一丝一丝的，因为我奶奶是哮喘嘛，那痰要咳不上来。不是，听起来那个你那叫着哮喘了，轰的声音那种。除了咳之外，有痰，还有喘。你那讲，这就是喘了。这个无力呢，咱们今天来不及讲那么多的喘，咱们就讲咳和痰。到无力咳痰，现在比较多见，什么病？什么病？发病率越来越高。咽炎、肺炎，我觉得肺气肿吧。肺癌、肌无力、肺癌。那我说的肺炎差不多，差得多了。跟肺差。肺癌的发病率现在第一，很高，好像是第一，死亡率第一了。对，在癌症本来我们的癌症的发病率就在逐年的在增加。对，其中肺癌，那么讲了。为什么和我们的周围的环境？肺癌的发病率的提升率是最高的，而且死亡率第一了。现在对，那么就是受罪嘛。在晚期，往往是这样子如果你们周围有这样的患者，或者到医院里头探视去，那么你就会看到这样的。那像刚才这种，他本身可能自己已经没力气咳了的话，那这种病人怎么帮他呢？那这有方法。对，这就帮助了帮助的话呢，不仅仅是在无力咳痰上头，一般的家里头，你想家里头有人咳嗽了，咳得不痛快了，咱们的常有的动作是都去拍背。拍背。对呀，不会说打屁股吧？对。但是要注意，这拍背怎么拍？对呀，大家都是能管用。拍背应该是什么呀？把手中间有个空的。对。我们小时候给小孩拍嗝就那么拍。对。那拍哪个位置呢？拍哪个位置呢？是最准确的。背心呗。你看一般的来说，咱们都应该是这个空拳，不是打人呐，对吧？我们是为什么是空拳？让他这个姿势就很对，千万别这样子。那你就吐不出来是吧？对，我是要让他帮他自己的力量，让他自己微微的弯曲起从我们的后背到我们的脖子到我们的嘴，都能有利于弹得出来。尤其他咳嗽的时间比较长、比较困难的时候，那么我再给他一把力量。这个力量呢，就是用的空拳，让他帮助他。另外呢，我们拍的位置呢，前头是肺，后背不能拍他前头。恰恰后背是什么？尤其在平肩胛骨的这个地方我们叫着有个肺腧。一个穴位。我们的祖先多伟大，对吧？我不单是给他一个力气拍出来，而且我是通过肺腧穴加强了他的肺的功能。所以拍的时候不是像给孩子打孩子打屁股，啪啪柔和轻快。对，你看是空的，用我们的手指和手腕轻轻的这样的拍。这是很好的一种方法，还挺舒服的。家里头人都可以，不仅仅是对待无力咳痰的，凡是有咳嗽的，回家自己都可以。那么，互相家里头人都做，比如家里没人，就我一个人怎么办？如果能做这个动作是最好的。这看见没有？哎呦，我做不了。正好你的手我试过，我不行。就正好你的手是放在对，肺腧的这个位置上。但是刘老师那个做的也不好。标准的应该是完全合上。合不上。然后呢，你在督脉经和两旁的膀胱经，还可以左边右边动呢。这就叫按摩呀。哎呦，对吧？真是厉害，这就自己可以给自己按了。对呀。那我看你底下那个捶胸顿足，这怎么感觉那么痛苦啊？对，我就该说了，我们许许多多成语是怎么来的，都和我们的健康有关系。你看捶胸顿足，捶胸捶哪？不会捶这儿吧？就是那个大猩猩。对，大猩人也有啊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！
哎呀，我这口气喘不过来了，拍哪？心窝子。心窝子这个地方什么穴位？标准的应该是两乳之间，叫什么中？膻中啊，膻中穴。对，垂乳的标准的姿势应该是膻中穴。膻中穴是什么呢？我们的气血。实际上，这个捶胸，适当的捶胸，真的可以疏肝理气，真的可以舒展肺气，真的可以治咳嗽。那同时还要顿足吗？哎，顿足是干什么？想想，干嘛？我觉得是不是这个所有的生命的根源在后脚跟儿，这一下就提升自己阳气了。脚底下有个什么？涌泉穴。对了，涌泉穴是什么穴位？肾经的穴位，肾脏的。我们中医讲啊，慢性的咳嗽、慢性的呼吸系统的疾病，除了肺，肺主呼吸，肾主纳气。凡是到了慢性的时候，尤其是慢性的哮喘，高明的中医一定要用上一些治疗肾经的药物。就是在这儿啊，所以捶胸顿足起到了这么好的作用，别忘了。白颜色的痰问题不大，但黄色的痰就说明有肺热，再发展下去就是杆菌感染导致痰化脓，也就是绿色的脓痰。家里人咳嗽咳不出来时，我们可以通过空拳轻轻拍打对方背部的肺腧穴，帮助他们咳出痰。咳嗽患者也可以运用捶胸顿足应对无力咳嗽，通过双手捶打两乳之间的膻中穴，双脚跺地，从而刺激足底的涌泉穴，达到疏肝理气、治疗咳嗽的作用。给大家介绍几味养肺止咳的药啊，千金伪经方，伪净方。这个千金呢，就是指的咱们有个药王爷叫什么名字？孙思邈。千金方。孙思邈的千金方，这是千金方里面方，哎，千金方里头的伪净汤啊。伪净是什么？伪净啊，跟芦根实际上是一个植物啊。过去来说呢，根部把它叫芦根，这个上头的茎部叫着伪净。现在呢，基本上药店、药房里头就都统一了，都是这种东西。那么，只不过呢，过去呢，孙老爷子是写的伪净，所以咱们还是基本上千金伪净汤。马脖什么东西？马脖呢，大家看看，像大蒜、蘑菇。马脖在新鲜的时候很好吃，它类似于咱们的，你们的新鲜的蘑菇采过吗？口蘑。哎，都是属于菌这一类的东西，所以在新鲜的时候非常好吃。但是呢，它的新鲜的时间很短，很快就老了。老了呢，我们就拿它作为药用。千金伪净汤里头啊，没有马脖，千金伪净汤是这4个药。您给加了吗？我经常加上马脖。这4个药的最大的特点，这是芦根、伪净、清肺热的。然后你看这3个药，太高明了，孙老爷子很高明了。化痰，都是化痰。它的化痰的一个特点是什么？通大便。冬瓜子。这就是我们中医一直讲的经典古方，它告诉我们是一种思路，很整体、很全面。那么我再加上马脖，止咳化痰、利咽喉的作用更大。尤其是你有些人痰里头有点血丝了，天气有点燥热了，我肺热的厉害了，甚至有的人是，比方说这种有那个，比方说支气管扩张有肺结核病了，那就效果更好。通鼻小方，我老不通。这为什么要这么讲啊？一个鼻一个咽，就是咱们一提咳嗽，大家老是想从这儿开始，错了，一定要注意从这儿开始。鼻子、嗓子好，你的呼吸系统、你的气管、支气管、肺才能好。而恰恰呢，我们现在往往从鼻子、嗓子就开始不好，所以我经常讲，如果要治疗咳嗽，千万高明的大夫别忽略了鼻子和嗓子。只有鼻子、嗓子好了，你才能避免我们的咳嗽的这些发作。所以鼻子，不管你是鼻炎、鼻窦炎、过敏性鼻炎、老要打喷嚏、老要流鼻涕等等我们平常怎么办？
辛夷，对，辛夷不是牡丹吗？玉兰花，玉兰花呀，啊，哎，玉兰花的花骨朵，辛夷不是用的这个花，是用的花骨朵，也叫毛笔，就跟毛笔长得一样，也可以做成那小猴，对，对吧？很好玩的。辛夷10克，马勃10克，熬水喝。其实我觉得吴老师说的特别对，我得过，就是因为我也跟刘老师有鼻炎，我这个鼻炎犯了之后又感冒了，然后嗓子就说不出来话来了。晚上睡觉，哪个耳朵在下边，哪个耳朵流血啊，真的。啊，你平躺就完了吗？平躺不行，两边都流，真的。后来我到医院去看了，人家就说就因为是鼻子发炎了。咽喉发炎了，这个呼吸啊就缓慢了，所以让所有的血管都扩张，所以我才知道七窍是相通的。就是虽然没流鼻血，我这耳朵里边的毛细血管有的都已经破裂了，然后就是感染了，然后没办法，我这等于是看了大概得有3周21天，我这耳朵才止血，因为确实特别难受，就是晚上就流，白天就好。他这句话讲得很对啊。我们的眼睛、鼻子、嗓子、耳朵这中间都是通着的，对，以至于最后通过都到我们的大脑里头去，所以千万别小看了这些的毛病，一定要注意。轻言，比方说嗓子，这大家也很多吧，比如像你们一些职业病，啊，我就有慢性咽炎，对，长期的，况且是在这样的环境里头，那么慢性咽炎的很多见。怎么办？马勃10克，麦冬10克，熬水喝。好，我们那个新浪微博的网友蔡先生问：患有呼吸系统疾病的患者如何才能平安度过雾霾天呢？是，戴口罩啊，能少出就少出一些啊。另外呢，首先增强自己的免疫力啊。那么在这个时候，你更要是别熬夜了，10点睡觉了，6点起床了啊，饮食1日3餐了，尽量的除了少量的吃一些肉之外，你的蔬菜水果，包括水果里头的梨呀、枇杷呀，这些就可以适当的多吃一些。也就只能这样，这个雾霾天你躲不过的。那当然了，对吧？这是全世界的共同的考虑。对，谢谢吴大夫给大家做好吃的。好。这叫做双色豆腐。双色豆腐，这个是血豆腐。血豆腐加白豆腐。白豆腐。然后再来点韭菜，先把火打开，煮点水，待会儿2个豆腐呢都要过水。好，水开了以后，把2种豆腐都倒进来，加点料酒，去腥。然后我们还需要的是水淀粉、盐、酱油、糖、姜、葱、蒜和辣椒。我们让这个菜呢有点辣味儿，这样把它的腥味呢更掩盖下去。先让锅热一下。好，锅里面倒入卤花花生油。锅热一点，油温别那么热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干辣椒先倒进来。如果油温太热的话呢，干辣椒就会糊了，所以我们在油温并不太高的情况下，把辣椒倒进去，让辣味儿渐渐的散发出来，然后把姜葱蒜倒进来，把姜葱蒜和辣椒的香味儿炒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把豆腐倒进来，加一点料酒，加一点酱油。如果你酱油加的足够多了，就不用加盐了。韭菜。加点糖，先炒，炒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再往里边加点水，烧一下。韭菜一定要先炒到断生，再加水。现在已经断生了吗？对。好，够了。
盖上盖子，稍微焖一下。哎，1分钟、2分钟。焖的时间根本不用太久，因为血豆腐很容易熟。韭菜如果把它做的太塌的话，不好吃。所以我们准备好水淀粉，待会儿给勾个芡。好，开锅，勾点芡。关火。好了，出锅了。双色豆腐，食材：血豆腐、白豆腐、韭菜。调味料：料酒、水淀粉、盐、酱油、糖、姜、葱、蒜、辣椒。做法：一、锅中倒入清水，煮沸后放入血豆腐、白豆腐和少许料酒，过水焯一下。二、热锅后倒入花生油、爆香辣椒和姜、葱、蒜。三、将双色豆腐放入锅中，加少许料酒、酱油、糖和韭菜翻炒。4. 待韭菜烧到断生后，再加入一点清水，盖上锅盖焖一会儿。5. 最后勾芡翻炒即可出锅。老刘贴士：爆香辣椒时，要先把锅烧热后倒入花生油，然后再放辣椒，这样辣椒的香味才能慢慢释放出来，也不会被热油炸糊了。这就是给各位做的烩双色豆腐，有点烫，待会儿再请大家品尝。感谢吴大夫，感谢鲁花花生油，下期节目再见。再见。养生笔记：咳嗽虽然常见，但千万不要久病成医，要及时到医院治疗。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，不及时治疗会引发慢性支气管炎，甚至肺炎。若是长期咳嗽，会导致肺纤维化，很容易引起肺源性心脏病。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很容易急剧的恶化下去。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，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感兴趣，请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，并参与微博互动，即可获得由鲁花集团提供的精美调味品套盒，还有大量精彩节目视频和养生笔记供您下载。天天有惊喜，赶快行动吧！